要追这种比较热门的基金呢、哦嗯，要注意哪一些风险？我觉得第一个要特别去注意的就是说，你在追逐这些，绩效非常好的这些基金的时候呢，你应该去思考那个基金经理人有没有被人家挖角。对，因为过去我们在投信最知道嘛，只要是那个基金绩效的排名一出来，前十名的这个绩效非常好的基金经理人，通常同业大概就会开始挖角了。对对，那基金经理人是最没有贞操观念的，就是只要有钱，只要有钱他就一定跑的啦。哎呀，奖金好的话他就一定跑的。看条件。对，所以你不要扒着这档基金觉得他的绩效是不错的，可是基金经理人他已经换了。所以基金经理人到底是谁在操作也很当然啊，因为基金经理人操作的好，那个绩效才会好嘛。对。对啊，那第二个我觉得就是说，如果你买的是海外基金或是境外基金的话，那个计价的币比的这个部分是要去特别小心的、哦、因为其实如果你是用台币计价的话，其实你不管是美元啊欧元，其实它那个只是计价的单位，它对你的报酬率反而是没有影响的、嗯、但是如果是台币以外的这些币比来讲的话，你就必须要去小心，你可能会赚的这个绩效赔这个汇差。对，最简单来讲的话，最近其实大家最常买的就是澳币的这个境外债券基金。 对， 对，你知道吗？成长将近三倍耶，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为什么大家会去想要去买这个澳币的这个债券型基金，因为澳币的以目前来讲它的利率是比较高嘛，但是我觉得澳币本身来讲它跟这个原物料的价格还有跟中国的这个经济的一个起伏来说的话，其实影响是蛮大的、嗯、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就要特别去留意这个澳币如果扭转下来的时候呢，不要只是赚的这个绩效看起来这个报酬率好像还不错，但是那个汇率的部分汇差的部分其实是容易去吃掉你原来的这个绩效的表现。对，那第三个就是市场就是说如果你买的是一个热门，之所以热门就是很热嘛，但是你要担心说是不是有过热的一个现象，不要买在这个最高点。这个最明显就是新的基金募集，通常新的基金以前我们在投信在新的基金募集的时候，第一档募到爆都可能大家其他的这个投信呢、啊、就会积极再去募第二档第三档，可是通常第二档第三档尤其是第三档都已经告诉你募到爆的时候呢，对，这个基金拜托就不要再买了，因为已经是来到相对高档了。然后最后一个就是第一名的基金哈、啊、并不等于第一名的绩效哈、啊、就是报酬，我觉得这个观念是非常重要的，通常大家都会想要去追逐。真的，因为通常像我们自己在操基金我们非常清楚为什么我可以同样压同样重的一个族群来讲话、嗯、为什么我可以比它的绩效还好，就代表我压的这个族群的比例是非常高的。对，比如说像去年来讲的话，对，单压一档个股或是一个族群，像去年来讲的话你没有 Apple 来说的话你就退流行了。对，所以我 Apple 一定要压的比你重，好了，你压 20% 我就要压 30%。 对，那我压 40% 才有可能异军突起，对，我才有办法异军突起。可是等到我第一名的时候，我今年来讲的话，哇，苹果变绿了，所以变毒苹果了，所以变成这样的情况之下，你的绩效会很快的反转下来。对，所以你的波动性相对其实是比较大的。是，所以我觉得通常第一名的基金并不等于第一名的报酬，我觉得这个观念是要特别。是，刚刚讲到那个热门的问题，嗯、绿能基金呐、啊嗯，能源基金呐、啊嗯，那时候太阳能基金呐、啊嗯，热到爆，所以我们现在就要跟大家反向思考。哦，对，有一个指标，当大家都知道的时候。你反而要小心、哦、跟他唱反调你就能够赚钱。我们来看，就跟投资人唱反调获利最可靠，从、嗯、定期定额的人数让你可以买低卖高。燕萍，其实跟我们市场看融资的这个水位如果在相对高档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说已经风险很大了。是是是，那所以如果你是买基金的人来说的话，其实从这张图表你可以看得非常清楚。对，绿色的这条线呢是一般的投资人他在定期定额的这个扣款的人数、嗯、然后呢蓝色的部分它是 MSCI 的这个世界指数。是，那看一下这两条线来讲的话，除了这个2004年之外的哈，其实实质上都是呈现正相关的。是，对不对、嗯、那也就是说当这个指数来到相对高档的时候呢，其实扣款的人数也是几乎在高档的位置。大家很积极的扣款，对，都就是呢，基金扣款数其实是非常高的。是，可是呢，股价如果跌下来的时候呢，你会发觉那个投资人来说的话，就会拼命停止扣款，对，就害怕了嘛，然后怕这个亏损，所以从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得出来。所以也就是说，如果股市在相对高档的时候，基金的扣款的人数如果是60万人以上的时候，代表这个地方大概风险已经是过热了，情况就要特别小心。可是啊，要来问问大家，就是说你们在投资基金的过程当中啊，有如何去设定自己的停损或是停利点？因为我也是看杂志，那阵子你是好学生乖宝宝，那阵子每一本杂志都跟我说，
要保持着停利不停损的观念。有一阵子，对，我也有看，没错，所以我就一直决定就好，我们要保持信任的态度，我就是就所以就 对，所以但是。就绿能那种，就先不谈他，所以因为不停损嘛，所以假装没看到，假装不认识，然后其他的我都是差不多10%或者10%到13%，我就会把它损。所以他的绿能就死都不停损，对，没有啊，不停损，他假装不认识他，对，不认识，我写塞，然后其他都10%到15%之间，我就会把它赎回。哎，那你赎回以后那个钱呢？赎回以后，那个钱再放进去，同样那一只嘛，对不对？哦、oh, ，OK， 就再慢慢扣回去。对，因为我也是看杂志，他说就是让你赚钱的基金不要放弃，对，他说不要放手，你不可以惩罚帮你赚钱的基金，他都帮你赚了那么多钱，你还不要他？说我跟你分手，这样哇，真的是好学生呢。对，所以我就是在基金上面跟感情一样很面对。你刚刚跟谁告白？很真情的前男友，所以我就是10%左右。就会把它赎回。那志伟是怎么？我其实是属于比较保守型的，而且我觉得你会比他更保守吗？我觉得我可能没有，我会设损点，我不会不设损点。哦，是，因为就像我们打麻将一样，对，就叫少输就是赢嘛，对不对？如果掉输你把多的话，那个其实温戏真的宪哥讲，所以那你停损的，我都大概设在差不多20%，20%。比方说，曾经买过一个是中小型企业股的。对，好、哦、的那一种基金，因为它一个单位就要10万块了，嗯、哦，然后但是它的获利哦，他说他大概一年内可以让你拿30几%，所以我觉得很高，一年内30几%，哎，然后那时候我在想说，这样到底要不要投下去？对，反正就是拿20万闲钱去，对，然后你看30%，你就可以拿回来6000，六七万，对不对？就可以拿回来6-7万，那真的是很好哎，很心动，会不会心动？太好了，非常好，只差那个李专没有说，我写个切结书给你，赔钱的话我赔给你，对啊，李专通常不会这样跟你讲，但是他就是一直告诉你说。他会用像卖东西的态度，没关系你不买没关系，那个我外面还有寄情要买，别人都要买这样子，对，所以买了他之后呢，哎，果然我是有赚到钱，可是我已经忍耐不了放一年。是因为我到半年大概20%我就拿回来，我就赎回来。哇，那太好了。对啊，还是很高啊。对，所以说，但是这个它的风险很大，因为我拿回来没多久。他就这样，所以运气很好，所以到后来我宁愿想说我去选择一些定期定额的，因为我也曾经买过，就放了10年、欸，也是跟你说他一定会赚钱啊，放了10年赎回还是赔了20000块啊，所以我后来觉得要设停损，对，所以我大概设就是20%。所以这一次的经验让你知道说，其实停利跟停损其实都很重要，它很重要啊。所以我就设，反正我赚就是赚20%，对，我赔也是赔20%最多，而且你一定要拿闲钱，对，然后要选择这个标的物，它要是很。它的根基要很稳固的啦。对，那你后来改成定期定额之后，是真的有赚吗？我觉得定期定额它有一个好处，因为就像我跟蝴蝶有点类似，其实我也是蛮念旧的，因为我那朋友现在还在真情告白，还在女专界这样。那时候大概是差不多6-7年前，他有推荐我一支。嗯，那其实我对于就是海外的，我只买新兴股，就是新兴市场的。对，那。他推荐我买的那个也是一个银行类股，对，然后呢又是叫高成长，我对高成长这三个字特别很有好感，对，那就像刚刚君宏大哥讲的，就是因为第一支高成长中李专，对，而且又是这个李专，对，所以他那时候推荐我，他是跟我讲说他是有一点是他是跟保单绑在一起，嗯，那其实你一个月要，比方说他最低的就是5000，对，那这5000里面呢，他有3000块是帮你买基金，2000块是保单，对，然后比方说你超过6年之后，5000块全部都是基金，就投资型保单，对，但是你的那个保单就是一辈子跟着你，假设这样，然后他告诉我说，仅此一档，绝无下一档这样，限量的感觉，对，他有限量的感觉，那我到现在，我那时候是就是说我你看嘛，6年嘛，对，那一个月5000块是不多。那你一年6万，6年36万，是，对啊，那他现在是正的啊，哦，对，然后就等于说我如果就算我现在把它赎回了，那个保单对我来讲还是有效，对，但是还有其他另外一层保障，对对对，你就是附加几百块就好了，所以我觉得像这种定期定额的方式，就是你标的物选对了，对，比较安全，而且这个钱它比银行的利息高很多。
多。没错，对，因为我后来算一算，我这样赎回的话，我可以拿到十几万，对对对，所以你一年大概两万多嘛，这样对对对。像我现在就有一个投资型保单，也是我之前已经付了大概一年十二万，嗯，然后他可能现在是保单价值六十几万，可是你要赎回只有四十几万了，对，因为前面都要扣掉手续费。对，可是因为这张保单我有用在单笔一百万进去，所以他现在也是中间我有赎回一些，但是他后面的绩效是负二十六的，嗯，所以二十六卡在那，我就很气啊。可是我现在就算把它解掉，我有三十万的话，我想说这三十万回来，我搞不好可以做更多的事情。对，我不知道他老大负二十六，我怎么知道他什么时候几年才回得来？对，他活到二十，我也是应该没有什么感觉，他永远回不来了。对，所以我刚刚就在想说，我等一下就要打给我的专员，要要要，你要那个单笔的先解掉，要把那些钱放在更有效的投资。对，对，那救归来，救归来，达人投资心法独家大公开，是我的窍门，好像很简单，跟蝴蝶完全相反就好了。跟蝴蝶完全相反。低点买的时候，我那时候大概是买八档吧，最糟糕的一档是95%。最糟糕，哇，太令人就是觉得嚣张了吧？他有。